上场的朋友，全上海最快乐的男人啊！然后刚刚升任我们公司喜剧领导，人生经历了很多起起伏伏，但从来没有感觉到他有什么心理问题。让我们掌声有请程璐。确实像领导了。好，谢谢大家，我是程璐。太好了啊，小慧啊，真厉害啊，厉害厉害！什么结婚啊、离婚啊，真的是没有必要，对吧？没有想到我现在是小慧心中最佳的伴郎人选啊！马上就去堵门啊！马上去堵门啊！也很开心啊，因为今天的主题呢是心理健康，哇，那就撞到我的枪口上了啊！我太健康了啊！而且我原来做过这个心理学方面的口译，口译很高级啊，就是国外的老师在那讲课，我就在旁边给他做翻译，然后我很多都不会翻，我就瞎翻，我不会了就讲自己的段子。翻完之后，老师就很懵，说：“我记得课程里没有这么多笑点啊。”我说：“那是你原来没有遇到我。”那些学生们也很懵，说：“这个美国老师怎么那么多的山东自黑梗啊？”啊，这个对我确实在心理学方面有很多经验了，就是学了很多的知识。我甚至有想过要不要去做心理医生，但是我做不到，因为心理医生第一条就是要对听到的内容保密。我也太好奇了，哇！比如有人来找我做心理咨询，哇，他在讲到自己秘密的时候，我太难忍住好奇心了。我说：“哦，还有这种事儿，快展开说说。”而且在他说自己秘密的时候，我甚至都想好了我要讲给谁听了。而且如果他的秘密特别精彩，一次咨询做不完，我就催他下次赶紧来，我就给他电话，什么时候来看心理医生啊？已经断更很久了。我是一个催更型的心理医生啊，而且我做不了心理医生还有一个原因是我受不了别人说一堆废话没有笑点，我会忍不住给人加梗。就是如果别人一直跟我说，我说等等 hold on， 你已经讲了5分钟了，还没有梗，你应该在你讲到你老公出轨了那里加个梗，比如说幸亏我也出轨了。你这样讲的话，别人就会爱听很多啊。其实大家对心理医生整体上是有抗拒的，对吧？就有人去看心理医生的时候会戴上口罩、帽子，里3层外3层，就怕被人认出来，是吧？被人认出来了也不愿意承认，说不，我来医院不是来看心理医生的，我只是不孕不育啊。而且，你年轻怎么这么高兴？而且很多人心里出了问题，他不看心理医生，他觉得自己看看心理方面的书就行，这就很荒谬啊！你比如说我骨折了，我不去医院，我在家里看书，能行吗？好像也行，你就读5年的书嘛，对吧？因为一般学医都需要5年嘛。5年之后，我看着自己骨折的腿，高兴地说：“哎呀，我来了，我知道怎么治了，我知道现在最佳的治疗方案就是买个轮椅。”而且，其实心理问题比身体上的问题更难，因为你想一下，你半夜里面心里有一些问题，你都没法挂急诊。真的没法挂急诊，对吧？半夜里面急诊室一般都在排队嘛。你比如说前面有一个头破血流的大哥，你排到后面，你说大哥，我心里有点难受，我有点失眠，你能不能让我先看？你看大哥会不会把你打得头破血流？哇，凉感的啊！当然，大家都知道我们搞喜剧的多少都有一些心理问题，是吧？所以我们公司这是一个真事儿，我们公司给所有的脱口演员都配备了专门的心理医生，但大家都不太敢去看，就怕自己心理正常了，是不是就没那么好笑了？然后那个心理医生确实也很有用，他治愈了好几个脱口秀演员，突围赛都淘汰了。
进去是啥？我变健康了，也变弱了啊。这个其实我心里比较健康，大家应该看得出来。我只有一个烦恼，我就是心里太健康了，我太开心了，导致我的脱口秀没有素材。所以我就劝自己，哎呀，开心也是一天，不开心也是一天，干嘛要这么开心呢？做脱口秀演员嘛，最重要的就是不开心啊。其实现代人多多少少都有一些心理问题啊。我建议大家遇到痛苦啊，遇到心理上的问题，就去看心理医生，不要不好意思。我觉得心理疾病就跟感冒发烧一样，你一旦有了，你就去找专业人士。如果你的遭遇足够精彩，找我也行。好，谢谢大家，我是程璐，谢谢。这可以，这可以，这可以。不知道，有点不知道程璐跟小慧是那个。喜欢程璐的朋友，投票通道关闭，还有最后3秒钟，3、2、1，请锁票。不是，等一下，程璐，你离婚了吗？我感觉我回到了这个节目的上一季。真的？对，所以宁宁老师听懂了是吧？算听懂了吗？对，我上一季就离了，这已经翻篇了啊。我跟程哥讨论了半天，说看心理医生也没什么。这位朋友就是自己看书的。对，他就是自己研究，看了很大量的书。我觉得就是自己可以看书，但是也不要只看书吧。就是尤其是你特别难受或者当然我还要找老师，是吧？一定有老师。对，所以就是建议大家不要自学，容易把自己走火入魔啊。面对压力啊，这个负面情绪，我感觉你都处理的挺好的。有什么方法分享一下啊？我解压方式，比如说去2元店。问人家这多少，挨个问人这多少钱？哎，这个几块钱，这个几块钱，这个几块钱。那店主不压力很大吗？然后买一个超长荧幕玩植入大战僵尸，累死僵尸。然后把压力转给别人是吧？对，然后就是，我就好多压力，就是因为我也特别爱较劲，我也失眠，我也这种，然后就是爱自个儿跟自个儿开这种无聊的玩笑，然后学会享受无聊，就没那么大事儿了。对，其实程璐跟你处理方式差不多，是吧？你们私下可以交流交流，他比你还夸张。是的。哎，李诞，你看上去老是感觉人世间都不是事儿的，你就没有什么烦恼啊？我太多烦恼了。你怎么解？工作，喜欢工作，然后折腾他们。然后对。他会叫我们所有人一块儿陪他。行，我们看一下，程哥获得了15票。谢谢。那我们谢谢程哥。好，谢谢。等待区。领导有个问题想问你，我们新人怎么镇得住场子呀？那肯定是多积累内容和素材啊。哦，那你有什么推荐吗？比如说演出，多看；还有传统曲艺，多听；还有各种书，多读。弱了，不想进车轮战，所以你就觉得可以欺负他是吧？是早点解脱。让我们欢迎袅袅。袅袅有可能非常强，有可能。大家好，我是袅袅。我是个内蒙人，我的老乡李诞、Rock 和杨蒙恩都在讲脱口秀，所以我想我可能也可以。你们可能看得出来，我的性格特别的活泼。我从小就这样，爸妈为了改变我，让我学了音乐，我学的是二胡。世界上最欢快的一门乐器。小时候大家学的都很高端，钢琴、单簧管、小提琴，只有我拉二胡。很多小朋友嘲笑我，
除了我最好的朋友，学的是唢呐。我们立志，等我们长大了，50、60岁，就在公园里组一支乐队，把那帮学钢琴的送走。他这个劲儿太独特了，感觉都没有情绪，然后像一个 Siri 一样在念。我这个性格没有办法演奏特别欢快的曲子，你们可能都听过一首曲子叫《赛马》。别人拉赛马，就让你觉得那些马都活力四射，热爱比赛；我拉赛马，就让人觉得那些马，比什么赛呢？每匹马都是要死的。由于我性格比较内向，可爱。由于我性格比较内向，所以我常常没有什么存在感。刚才在卫生间，我把手伸到水龙头下面，都没有水流出来。这是什么破包？我就我想，我早该习惯这种被忽略的挫败了。然后这时候旁边有个人把开关搬起来，水流出来了。我也不喜欢和人打招呼，因为总要说一些没用的话。来了，吃了吗？天气不错哈。谁会真的关心这些呢？什么时候我才能问一些我真正在乎的问题？比如，杨澜老师，你好，我有可能得到您的拍灯吗？他那个有点危险，我感觉可能会被这种怪物打走。海东脱口秀，学习一下哇！我这样的人也很难谈恋爱，因为我很难判断对方是不是喜欢我。书上说，如果对方对你有好感，他看你的时候瞳孔就会变大。但是我没有办法毫无理由地看别人的眼睛，我就上网查询了验光师资格证的报考条件。到时候就来测个瞳距，大夫我多少度？不重要，你不爱我。有本书叫《内向者优势》，它安慰到我了。但是没有一本书叫《外向者优势》，我就安慰我外向的朋友，我说其实你们也有优势了。他说我知道呀，我们的优势就是活得非常快乐，不需要看一本书来安慰自己。我说你知道快乐的人也是要死的。我特别在意别人的看法，甚至超过我个人的感受。即便现在我被一只老虎咬了，都很难立刻喊人来救，因为如果没有人救，我只是可能会死。可是，一旦有人救，我还得跟他打招呼。哇，这个很好啊！这时候，如果武松从我面前走过，我都会想，我应该叫他吴老师，还是叫他松哥？就如果叫吴老师就太疏远，但是叫松哥又太亲切了。武松可能也想，他身边是不是有一只老虎？但是他没有叫我。如果我贸然的过去，会不会显得我不信任他的能力？川儿哥有点危险，川儿哥相当危险，非常危险，这个。好像就我会打老虎似的。老虎可能也想，为什么突然这么尴尬？是不是我咬人的样子太奇怪了？我就知道我的虎牙长得有问题。我很想做一个外向的人，因为外向的人就像太阳，热烈明亮，引人注目。
内向的人就像月亮，只要有太阳在，没有人能看得到它。到了晚上，太阳休息了，月亮还亮着，因为他在琢磨白天的事情，根本睡不着觉。他在想，我可能还是应该叫他吴老师。谢谢大家，我是鸟鸟。真棒，鸟鸟真棒，又嗨又丧，我为什么会这样？哦，真的。我比较好奇的是，孟川之前看过鸟鸟表演吗？看过。那你为啥会选他呢？我觉得强对强好看。唱歌太直观了。好，因为鸟鸟其实刚讲脱口秀半年吧。对，去年8月份开始。哎呦喂！啊，厉害！那个脚本都是自己写的吗？对，是我自己写的。我估计别人也写不出这么丧的东西。非常厉害，而且呢，他也有很强的学历优势，但人家不提，北大的硕士。学什么专业呢？创意写作的。哦，这个就是创业写作。真的，我觉得特别是说老虎那段太精彩了，非常厉害。好，接下来的选择权交给观众，来，川儿来到舞台中央，孟川、红剑、鸟鸟、蓝剑，来吧，开始投票。总体的话，完成度还可以，还行。我就是把稿子正常表演出来了吧，我觉得我表现的还可以。我感觉鸟鸟的胜算更大。我觉得可能是鸟了。3、2、1，请投票。让我们来看一下2位最终的得票情况。川哥对鸟鸟，太精彩了。川哥就是文本很硬，结果鸟鸟上来之后呢，